你怎么回来了？快上来！你下来呀！想要礼物你就上来。哼哼，我是那种为了礼物会上去的人吗？<laughs> <laughs> 礼物呢？先闭眼啊！先闭眼，不许睁开啊！嗯。走，慢点，小心。嗯 小心，慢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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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，在这里，现在可以睁眼了。 刚才你在楼下说不想嫁给我了，是真的吗？嗯、那你现在是在跟我求婚吗？跟我来，方言。以前我不相信命中注定，就像我不相信星空和雪会同时出现一样。 但直到我遇见你，我开始相信，我和你在一起的每一刻都是命中注定。我想和你一起看雪，一起遛鹅。你的每一个愿望，我都想去帮你实现。我们以后会一起变老。 周边的事物也都会一起发生改变，但我愿意像星星一样，永远陪着你，永远不变，方言。 嫁给我爱总有荒唐的借口管他是非对错天地上空气很稀薄 说，幸人生几个？我们又会在哪个时空擦身而过？无处可说，是你的温柔，我们都懂。此刻心痛不是一时冲动。